在哥谭市黑暗而扭曲的世界中，一段有毒的恋情正在渐渐解开。海林·昆泽尔博士变成了哈利·奎恩，并发现自己被操纵和虐待自己的小丑控制了。即使在现实生活中，也有许多小伙伴陷入了被称为创伤纽带的陷阱。对他们来说，爱情将是痛苦和危险的，直到他们有力量逃脱。你是其中之一吗？这支影片我们就来看看哈利和小丑的关系，帮大家看看自己是否陷入了创伤纽带。创伤根源。作为一名心理学实习生，哈利·昆泽尔博士在阿卡姆疯人院治疗无法治愈的小丑。从一开始，他就意识到他的脆弱，并利用他的野心和同情心对他下手。他分享了自己童年受虐待的故事，将羞辱与幽默交织在一起。他未经他同意就脱衣服，模糊了界限。在那一刻，他宣示了统治权。哈利被征服了，他的大脑没有感到排斥，而是寻求庇护。混乱之中，他被他迷住了。这就是创伤纽带是如何从创伤事件中诞生的。当一个人受到伴侣的某种伤害时，会引发强烈的情感和生理反应。随着压力荷尔蒙释放量的增加，大脑会将施虐者视为安全感的来源。这看似自相矛盾，但却是大脑生存所需要的。不知不觉中，大脑就适应了这种状态，与施虐者形成了一种联系。爱我，然后恨我。在他们的关系发展过程中，一切都充满了彩虹和阳光。当哈利搞砸了时，小丑会用抓住他、扇他耳光和抛弃他来惩罚他，对他大喊大叫，说他是个让人失望的失败者，一个傻瓜。他将他与其他人隔离开来，并让他相信这是他应得的，但他也会罕见地表达爱意，甚至连喃喃自语都没有，却让他的心跳再次加速。我们在这里看到的是创伤纽带的维持。施虐者利用一种叫做间歇性强化的心理机制，交替使用善意或爱意和虐待。他们可能前一天还在侮辱你，但第二天就会给你送上鲜花，并眼含热泪承诺他们会改过自新。这时你就会进入一个希望与绝望的循环，害怕虐待，但又渴望虐待后的爱。错误的信念和忠诚，就像哈利可能甚至不再觉得被虐待了。当小丑把他推出窗外，瘫软在地上时，他告诉我们这是他的错，他应该明白这个笑话。此时，在创伤纽带中已经形成了认知扭曲，也就是不准确的思维模式，可能会将对方的行为合理化或正当化，将虐待归咎于自己，或将伤害最小化。大脑再次扭曲了现实，拼命试图让自己沉浸在幻想的世界中以求生存。这进一步巩固了创伤纽带，让自己对施虐者产生忠诚感或依恋感。自己看来他们体贴迷人，被伤害。哈利对此做出了最好的解释，我很快就明白了，小丑这个经常被描述为狂暴嗜杀的疯子，其实是个受尽折磨的灵魂，在呼唤爱和接纳。一个迷失受伤的孩子，试图让世界嘲笑他的滑稽行为，就像哈利一样。有的小伙伴也想爱上自己的施虐者，想关心他们，想拯救他们，但需要被拯救的是自己，奔向光明。如果处于创伤纽带中，我们知道这对对方的感情可能非常强烈，可能不想离开。我们理解，也许在过去的某个时刻，他们是指路明灯，但爱你的人不应该伤害你，他们应该让你自我感觉良好，而不是恰恰相反。你不该受到这样的伤害。请不要等到为时已晚。如果有人身危险，请致电给信任的朋友、家人、医生，甚至警察。在资讯栏中，我们列出了一些热线电话和相关资源，可以帮助制定逃离计划。我们相信一定能找到一种方法，切断这种联系，重新找回自我。感谢收看，记住，你很重要。